姥姥，你怎么还在干活啊？我要吃羊肉。你小子家里不有剩饭吗？自己认一下。姥姥，你不爱我了吗？我今天就要吃。臭小子，还有要求了是吧？姥姥给你上一课。姥姥，我要吃羊肉，你这羊肚有什么好吃的？你小子不会吃，姥姥给你做了一口一个的。得了吧，这样子看着就不好吃。小外甥，帮姥姥摘个南瓜来。你看我现在还有力气吗？我不去。你不去，姥姥就不做了，还治不了你了。那我去还不行吗？加玉米粉，加葱姜蒜，搅拌一下。加点胡椒粉。姥姥，怎么加这么多东西啊？你不是贪嘴吗？姥姥让你一次性吃个够。姥姥，这好香啊，熟了没有？熟是熟了，我怎么就不想给你吃呢？姥姥，求求你了，赏我一个嘛。哎，姥姥好烫，一口吃不下。傻小子，慢点吃。